吸流探索中，我们偶然发现有这么样一种领腹吸球，它的体色相比周边吸流的领腹吸球显得格外不同。这是一条雌性的个体，体色很淡。这是一条雄性的个体，并且它身上已经具有了显著的混银色。它们体上的斑点密度、颜色深浅，都昭示着它们处于不同的生命阶段。在这个夏季的末尾，它们迎来了繁殖的高峰期。这时候，新成熟的个体通常会聚集在石块密布并且水流速较快的地方。在激素的作用下，雄性气球开始在石缝下筑巢，并且不断引导雌性气球进入产床。这条雄性气球在雌性气球面前不断跨起，展示它宽大的羽鳍和浓厚的体色。不过，这两条雌性似乎不感兴趣。这是它第三次尝试。这位女士，这是她第五次、第六次。第七次了，看来她的魅力还不够。在雄性吸球找到合适的地方开始筑巢的过程中，不断会有竞争对手前来造访，企图侵占地盘。他们的冲突一般只限于夸击、互相推挤、颠倒位置，不会对双方造成太大伤害。雄性个体吻部密密麻麻的小尖刺，是繁殖期用于争夺配偶、领地、打斗使用的角质突起。我们通常称这些小尖刺为锥形。这两条吸球应该是在争夺一块适合产卵的地方。争斗的过程消耗了很多的体力。这一条吸球的状态非常亢奋，想必是达到了余生的巅峰。在清理一块石头的底侧面，等待引导雌性气球前来产卵。他先是赶跑了一个对手，紧接着一位女士出现了，他自信地邀请到了这位女士前来看房。这位女士看房非常仔细，挑挑拣拣的，不是那种很随便的鱼。雄鱼心急如焚，等待它的应允。不过，何必单恋一枝花？没有小红，还有小芳啊。他先是赶走了产床周围的竞争对手。这一次，女方会答应吗？还是坚持守身如玉呢？同时，他还不会驱赶众多的对手。这余生啊，就没有简单俩字。几番组合拳下来，他气喘吁吁，疲态尽显。终于，雌鱼开始有了兴趣。雄鱼引导雌鱼入巢，可是雌鱼简单的看了一下产床，似乎兴致全无。此时，雄鱼又发现一位不速之客。他又失败了。反之，这条雄鱼就很幸运，他摇摆着身子，开始了生命延续的仪式。生肖与合。
对手突然出现并带走了雌鱼。情。